又在吃炒粉呀？吃了这么多年，你也不腻啊？怕不是对我爷爷有意思啊？这你都看出来了，你说你爷爷他怎么不明白呢？你放心，你们俩这个黄昏恋，我绝对给你们安排的明明白白的，好不好？你瞧你这孩子，瞎说什么呢？哎，丫头，这么晚了不睡觉，来找我有什么事儿啊？我哪有什么事儿啊？不是想你了吗？来，走，慢点。我说丫头啊，你又丢饭碗了。你怎么知道？你前脚刚走，大喇叭就在后面跟我说了呀。这个大喇叭还真的是人如其名，嘴上也没个把门的，跟你说这个干什么呀？你不用替我操心啊。此处不留爷，自有留爷处。我这种天才厨师，中西合并，很容易找到工作的，很容易的。都叫你不要干厨师这一行嘛，你不听，哎，非要干这个厨师。这跟做厨师有什么关系啊？啊，只是因为现在我运气不好，又碰上特殊时期就被抓个点心。你别 diss 我的职业 ，diss 我的职业就是 diss 你自己，你自己不也是厨师吗？我跟你不一样啊，我是老板，你只不过是个打杂的。收着吧。我又不是来要钱的。哎呀，我知道，爷记得今天是你的生日，我会白给你啊。爷爷呢，心脏不好，要是哪天突然走了，膝下无儿无女的，到时候啊，还得指望着你替我送终呢。拿着。哎呀，你别瞎说，你身体好着呢。你什么膝下无儿无女的？你没我爸怎么来的我啊？哎，你不要提在南非你那个爸爸，你一提到他呀，我就一肚子的气。我这一气啊，我就要上厕所去了啊。对了啊，你给我待在这儿，不要乱跑，千万不要去动我的炒勺，知道吧？我今天不想动，我累着呢。好了，来，收着啊啊！老板，一份炒粉，一份锡纸花甲。来了。目的地爆炒天下食府在你前方，导航结束。食府。初次相遇，好像酸酸的，闭上眼睛，心却甜甜的，不怀疑，确定，真的，我喜欢你。偏偏在这时刻，嘴角沾满了奶沫，你傻傻看着我，眼里充满了困惑。玩你，玩你，玩你，温柔让我的脸颊发热，抵过你的指尖，眼睛不由自主的闪躲。No。再来一点独门秘制的顾小调，大功告成。童话里的爱情，这次轮到了我，王子说：“请听我的。”咬了一口苹果，酸酸甜甜的说：“不要斑马，要不吃火锅。”再次相遇，有点苦苦的，还好是你，不用虚拟，不犹豫，大声宣布爱上了你。锡纸花甲谁的？谁的锡纸花甲？是你的吗？我还没点。
请问你找谁啊？哎，谁在里面啊？哎哎，你是有什么事儿吗？哦，我找厕所。找厕所呀？哎，厕所在外面呢。哦，在外面。哎，哦，谢谢啊。我能问一下，刚才的那位女厨师，我可以认识吗？女厨师？对，我这里没有女厨师啊。哎，去吧，上厕所去吧。打扰了。这些就当是我替我爸给您的赡养费，也不是白给的。以后不准说您无儿无女，儿子有我爸，孙女有我。哎，你看见我的那个？别碰！不碰。这里边的 LV 呢？换盒子了，别瞎碰。不就是个勺子吗？谢氏古董啊？你不懂，这是水晶鞋。是哪个灰姑娘掉的？不要你管。